所以我们在中国这边做生意的那段期间，我们可以很明确的感受所谓的太子党他们的一个势力，真的我们会跟我们有很密切的关系吗？台商做生意未必，接触到太子党嘛，因为他的看他做的生意大小嘛。如果像我们的这个台湾的王文洋，那个时候他不是就跟胡锦涛啊江泽江民的泽民什么的，儿子就合资做一个半导体嘛，所以这个就是他的关系比较好嘛。我们一般小台商的话，所碰到的就是地方政府的这小官员嘛，大官大贪，小官那小所贪。谓在中国这样民众面对所谓的太子党，他们的一个一般的这个观感是怎么样？或者是大家真的就完全都不清楚这些所谓的太子哦，他们所位居的这个职位吗？老师？是的，其实我必须这么说，不只是这个胡锦涛的这个事情呢，等于说是全部封锁，你仔细去看哦，过去20年来，只要是所有的官员，他的家族，不管是中央的也好，或地方的也好，他的消息是一律封锁的。所以说，您刚才主持人刚才秀出的那个名单，太子党的那些名单所涉及的任何弊案，其实呢，在中国大陆的所有的新闻媒体，包括网络上是完全找不到的。这是第一点。那么第二点呢？刚才前面两位其实都谈到了，它最重要的原因就是说，中国会变成一个腐败这么严重的国家呢，它主要是两点原因，第一个就是专制，第二个是体制的原因。所谓专制的原因，就是说，譬如说，你像在台湾，我记得之前有去年还前年，本来中国大陆想要我们的立法委员邱毅到中国大陆呢去讲这个什么他在台湾揭弊的事情，结果后来这个结果公开了以后呢，就他就去不成了就是说，当台湾在爆发所谓的第一家庭的弊案的时候呢，其实在中国大陆的官方媒体上呢是大幅报道的。可是呢，即使是报道台湾的第一家庭的弊案，在中国大陆引起非常大的对中共来说反作用跟副作用，因为大陆人民会问一句话，那我们的高官会不会呢？所以说会不会有这种情况？所以说呢，他就把这个第一家族的这个弊案，台湾的就是逐渐的缩小报道，不要引起副所作以用。他有感受到民意的那种压力，就是隐藏在这个民意底层下面的愤怒，就是。当然有，可是呢，他没办法改，因为我刚刚说是整个体制跟这个专制的原因，专制的原因就是使得他的民意代表，所谓的人大代表完全失灵，使得他的媒体跟民意代表的揭弊的功能是完全失灵的。那第二个说体制的原因呢，就意思就是说，在他们的以党领政的国家，在他们的党的这个党章里面就有规定，就是说所谓的主管反贪的这个所谓的中纪委、中央纪律委员会或各级的纪律委员会，是受他们同级的党委跟领导双重领导，同级党委要领导，以及上级的中纪委领导。那这就代表是说，假如我是一个省这个层级的的这个纪委，那我发现我们的省府官员里面呢，如果有谁贪腐的话，我必须向我的省的书记报告，要由他允许看能不能去查这个案子，他这不样允许是不能查很的。难查下去吧？对，所以说你就变成同级是无法监督的。是。那我们来谈到这个事件哦，就是我们现场也有这个资深媒体人，这个杨宪宏杨先生，杨大哥，我想请教，就是说，你看这个胡海峰事件，中国在封锁他这个事件，他其实只是想要让这个国家领导人他的一些负面的消息没有，还是说，其实这个事件其实已经透露了一些什么样的讯息？这个中国的贪污啊，大多数是没有事情的，有事情的是政治出了问题。就贪污其实一点都不是新闻，大家都知道，你也贪污，我也贪污，是什么时候出事呢？政治问题出来的时候，你的贪污就会被揭发。上海的陈良宇被揭发的过程就最明显的例子嘛，也就是他是政治先出问题，后面贪污就出问题。我常喜欢用一句话形容中国今天的状况就是养奸千日，用在一时，互相之间都知道自己有问题。那这个当然，如果要去谈说为什么会这样刚刚三位专家都分析得非常的正确了。不过我记得刚刚我来的跟董先来回应一下。我记得在2006年5月到7月之间当时就是赵建民被收押在土城看守所的时候，我记得那时候看到中国大陆的媒体大幅报道，
这个陈水扁的家族贪污事件，然后说是赵建民这个涉及内线交易，那逐渐呢，逐渐就出在中国大陆出现一个声音，在网络上出现一个声音，说在这个说王子啊，这个宦怀与庶民同罪啊，这一句古话、啊、在台湾是现实的发生了，可是在中国是在电影里头才有，就只有在连续剧里头才发生。我看到这个东西出来以后，我想说，哎，这个有趣哦，这个论述很有趣。没几天，全部封锁，连台湾的陈水扁的这个贪污事件，在中国大陆也是封锁消息的，因为这个谈下去还得了？因为谈下去就会谈到说我们自己的问题，他们有，我们有没有？所以你看这个胡海峰事情，所以我说为什么我说连过来就这样？那胡海峰事件，老实说到今天为止，我们还不太完全清楚它来龙去脉。我们可以等，我们这里不会被封锁的啊。我们会很清楚它会怎么发展。可是我很怀疑，这也跟政治的因素，这一定是因为这个这种国家丢东西啊，是政治正确的再说。这个有趣，就是说这个专制的本质，其实在政治正不正确啊，才会说你有没有问题，这通通有问题啊。这个我们等一下当然还可以谈几个不同的案件哦，出现的状况的时候我们都很小心在观察这个观点。好，那我们现在在线上也有这个中国新民党的代主席郑存柱，郑主席您在线上吗？是，你好，我在线上。是，我想请教您哦，就是针对这个胡锦涛这个儿子哦，胡海峰这个事件哦，您现在是在美国吗？是在美国。是，所以这整个事件您看到这个国际间哦，就关注的焦点哦，大概是在什么样的方面？对，我们前几天看到这个相关的新闻啊，就是胡海峰所掌控的这个同邦威视公司，他呢为了就是达成这个在拉美比亚这个国家呢达成这样的一笔交易，所以呢他的突袭款就是800万英镑啊，就是1200多万的这个美金的问题呢，实际上是由相关的工作人员和当地政府的有三名嘛人员呢进行了私分。所以这个新闻发布出来以后啊，就是我们也不震惊，因为中国的这个腐败现象呢，在国内是已经很常见了。他这个把国内的这一套呢，就是也用到了海外的话呢，用到跟非洲国家呢，或者跟其他国家做生意的话呢，来作为这种取得这个业务的这种手段的话，我们觉得也是见怪不怪了。对我们来说，是。所以如果说中国方面他封锁这方面的消息，那所以人假设是在中国内部，其实是完全没有办法得到相关的讯息吗？对啊，因为那个所有的网站已经得到了上面的指令，禁止对这个话题啊进行讨论。也就是说呢，就是说这个事情发生了，我们在海外我们很容易能了解到发生的前因后果，但是在国内的话呢，你根本就是普通老百姓的话呢，根本就没有办法了解到发生了什么。他可能是比较敏感嘛，因为他毕竟是胡锦涛的儿子。那么这个事情出来以后的话，如果普通老百姓都知道的话，很自然的就让我们想起在台湾嘛，台湾那个前总统陈水扁他的这个女儿女婿啊，包括他本人和夫人都受到了这样的司法部门，因为可能涉及到这个贪腐的问题。但是在中国大陆是不可能对一个现任的国家领导人，包括已经卸任的，包括像像江泽民这样的，他们无论是他们的家属啊子女都不可能因为腐败问题会受到这个法律的追究。那么如果普通老百姓知道这样的事情以后呢，他们会进行比较，那么就会对现有的制度进行质疑。是，所以在中国内部所谓的这太子党哦，民众对于太子党的印象是很模糊的吗？实际上，民众的这个对这个太子党那个倒并不是很模糊，而是呢，中共刻意的，就是不愿意提到这样的一个太子党。但实际上呢，在现实生活中，因为这个改革开放以后啊，几乎95%以上的就是大中型企业或者是那个都是由这个太子党掌控的，所以说老百姓对太子党的这样的一个权势阶层的话，实际上是很明确的，是知道的。是，我们稍后再请教这个主席啊。我们借着现场，我们要继续来讨论，就是刚刚大家就各位来宾都提到，就是说其实中国这个贪腐问题其实是非常普遍哦，我们也一点也不意外。不过我们还是要看一些数据哦，你看中国官员到底他们贪腐情况有多严重呢？这有一份调查，在2008年单单一年的一个统计哦，社会平均是884万元，而这是在前一年的3.5倍。另外呢，也有很多官员就逃出去了，逃出去当然要带着非常多的金钱哦。根据这个调查，应该逃出去的这个官员大概有这个将近16000到18000这样子的人哦，而吸款出去的金额是达到了8000亿。